婚后女人这些行为容易造成离婚。人无完人，两个人既然决定牵手结婚，就必然要坦然地接受对方，无论之前是怎么浪漫开始，最终还是要回到现实的柴米油盐。不管女人婚前有多么完美，但是经常在婚后做这些事容易造成离婚。以往有句名言说，一切喜剧的开始是结婚，一切悲剧的结束是死亡。因为我们存在时，死亡对于我们还没有来，而当死亡时，我们已经不存在了。离婚后还要面对惨淡的生活，痛苦只是刚刚开始而已。因为生活压力大，女人网聊成瘾。都说男人的压力大，其实女人压力一点不比男人少。很多女人除了出去工作养家，回到家里还有各种家务，忙完这些还要利用碎片花时间去教育孩子，压力说真的一点都不比男人少，往往精神压力最大。这个时候如果老公不能给予精神上的减压，他就只能自己减压。目前网络已经普及千家万户，所以女人减压的方法也各式各样，最为突出的也就是网恋减压。这种在网上跟陌生男人谈情说爱的方法好像还真的挺有效，惊险又刺激，老公还不知道。生理上的不行让女人更难满足。男人有一种痛是不能言说的，而且还是同胞之间最难以启齿的话题。有些男人那方面不行，经常几分钟完事，自己老婆还没感觉怎么样呢，你这就像交作业一样给交出去了。所以女人常常在床上抱怨，怎么这么快就完事了，你真没用，我还没开始呢。所以一旦这样，男人就会觉得自己很没面子。女人呢，到了一定年龄，这方面的需求不比男人差，女人就算周旋几个男人也不会显得疲惫，男人就不行了，两个可能都虚脱了，有的身体差的一个可能都受不了，两个简直想都不敢想。结婚与前任还有来往，藕断丝连。结了婚的女人不能说你阻止她的社交，但是有些人的社交该断就得断了，比如前男友这种，你婚后继续交往无异于影响你现在的夫妻感情。如果让自己老公发现自己跟前任还有往来，你就算把自己洗白说的什么都没有，可是男人不这么想，因为他自己是男人，他也能想到你们这么做是要干什么，给自己戴绿帽。虽然当时没有爆发，但是内心却如一座火山，时刻保持喷发。与其这样，不如下去给男人找这些麻烦，让男人产生误会，让前任还以为自己忘不了他。